好，我讲一下指纹浏览器的使用教程。那么这个下载地址呢会在视频的下方啊，你直接通过这个地址注册，然后下载就可以使用了。那么为什么要用指纹浏览器呢？好，我们看一下我当前刷的这个 ADA 的项目。那么我通过指纹浏览器打开，我们看一下有什么样的效果。啊，这个地方呢有的时候它提示 IP 啊无法访问也没有关系，我们再试第二个。好，那么这样就代理成功了，对吧？我们看一下，有什么好处？项目方呢，它会检测你的 IP 是否是同一个啊。比如说我现在的 IP 呢，是77.930，是拉脱维亚的，对不对？那么我再打开一个窗口，啊，它就会变成了另外一个 IP， 啊。项目方呢，它会检测你的账户是不是一个正常的用户啊。如果你去刷一个空投，那么现在呢，空投项目本来就少。如果你刷一个空投，刷中了，居然呢还被项目方检测出你是同一个 IP， 那么项目方呢很可能把你的账户列为攻击账户，或者说呢就是女巫检测，就默认你的账户呢是一个刷号的账户，那么他就不会给你空投，这样呢我们的时间精力就白白浪费了。而指纹浏览器呢能够很好的避免这个问题。比如说你看现在的 IP 是 109.75.50.67 啊，这个是塔吉吉斯坦啊，我刚才的呢是拉脱维亚，对不对？拉脱维亚 IP， 那么这两个 IP 呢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其实呢这样我去刷的情况下，对不对？我每一个账户的 IP 地址是不一样，甚至还有什么地方不一样呢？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来修改给大家看一下啊。好，我选一个选一个这个窗口，你可以看一下。好，这里呢你可以设置设备，比如说我现在呢是一台电脑啊，我可以把它伪造成一个手机，安卓手机，也可以把它呢伪造成是一个苹果手机。那么这是指纹浏览器啊，它能够让你的每一台设备呢，每一个窗口，那么模拟成不同的设备。好，同时呢浏览器的版本这些呢都可以更改。这样呢项目方他检查你的 IP， 好，我们的 IP 不一样，那么检查设备呢不是同一个浏览器，对不对？这些呢你都可以更改，语言界面等等，窗口的分辨率都可以更改。也就是呢指纹浏览器能够很好的模拟出不同的设备，相当于呢不同的人在操作这样呢我们的时间花掉了。那么如果我们刷中了一个项目我们就不会被默认为是攻击账户，就不会说被女巫检测那么我们付出的时间结果空投了，那么我们就怎么样呢就获得空投之前的那个 APT 我看群里呢就是推特上有人刷了将近几千个账户还有人呢刷了几万个账户，但是他的几万个账户呢全都被检测出来是女巫账户了就项目方呢没收了他的空投，没有给他，直接把他账户呢给屏蔽了，给拉黑名单了那个刷1000个账户的人呢，就是利用了这个指纹浏览器，而且这个指纹浏览器呢操作是在本地操作，很多人呢使用服务器，我们知道服务器呢操作起来是非常非常的麻烦而且非常的卡，我研究过了那么根本就不适合我们去操作，非常的卡，即便呢你用很高的配置也不行用这个指纹浏览器呢就非常的棒你看 IP 不同，对吧？设备也不同非常非常棒，而且在本地操作。并且呢这一款浏览器它有多开的功能。好，我们看一下打开窗口之后呢，我们选择首页，这里呢有群控系统。好，我们点击群控系统。好，我们打开来我们进入。好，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添加窗口刷新这些呢窗口我们可以打开，对吧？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是首先第一步走添加窗口，对不对？然后呢我们点击添加窗口，那么先把窗口呢添加到这个本地来我们看一下选添加。那么添加完了之后，有一个窗口呢设置主窗口右键，我们把它设置为主控。好，这个窗口呢就是主控，然后呢我们开启同步这样呢就开启同步了。好，然后我们点击群控开始排列那么这样呢我们就排列出来了。好，现在我们动一个窗口，你可以看一下另外一台窗口呢也是跟着动的，这台呢就是主控我点击任何一个步骤，那么另一台窗口呢它也是同步操作的。好，比如说我打开百度也就是说它是可以同步操作的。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刷空投的时候操作起来就非常非常的怎么样方便，对吧？你可以看一下假如我这里淋水，对吧？我可以同时的多个窗口
啊，地址一复制一操作啊，就非常的棒。而且这个群控功能呢，它是免费的啊，市面上的很多软件呢都是收费的啊，都是收费的。而这款软件呢，它是群控功能是免费的，非常棒啊。那么比如说你可不可以多开呢？可以，只要你的电脑够操作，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哈。啊，我们关闭一下同步啊，我先把它关了。我这台窗口呢，我看了一下，我可以同时操作就10几个。好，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它可以同时操作10几个。好，我们群控操作然后右键打开全部窗口。好，它正在打开1个2个，好3个，只要你的电脑设备不卡就行了，只要它不卡就 OK 了。好，然后它理论上呢可以一直打开这里呢我们可以排列那么你可以去调窗口的大小，比如说我把它调成50、50-8、90，对吧？每行的窗口数量我改成4个它这里呢是不是都可以排列500到800我们可以排列，那可以排列很多500到300基本上呢可以排非常非常多，而且操作的时候呢就根据你电脑的设备，你一般呢弄个4、5个、7、8个，4、5个是可以的。你可以买个大屏的显示器可以去操作好，操作起来呢也非常简单。我们首先选择批量导入窗口然后呢这里有个模板，那么这个模板呢也非常非常的简单导入模板，然后这个模板就非常简单。你右边这个部分呢，实际上你是可以可以随便填的。我们要填的部分呢，就是第一行和第2行这个就是窗口的名称，我们可以填一下。好，比如说我们选测试001，对吧？测试001然后你输入一下名称这个地方呢也是测试001然后这是窗口，这是用户名，账号密码都可以随便填，可以不填。然后代理类型呢 HTTP。 好，那么这个代理类型呢，我们要买一个代理 IP 像我这里呢，我买的是这个 Luna 代理然后它可以支持中文，我也把这个地址呢放在下方了，你去购买。然后这里呢我们选充值选充值。然后这个 IP 呢有这个28美金的、54美金的、80美金的，这每个月你可以买一个最便宜的，就是28美金嘛，对吧？这个就是一个月150，然后有150个 IP 够你用了如果你的量比较大呢，你可以买其他的套餐。我这里建议呢，你先买一个最小的，就是150个 IP， 然后呢你会获得一个 API这个 API 呢我们要选择包量套餐，这里呢选择1，然后这里选择默认都可以，然后我们点击生成 API 链接，你把获得的 API 链接复制下来，然后呢我们先批量导入这里呢就是我们平台账号我们选择自定义其他平台这里呢把需要刷的网址，比如说我们是百度.com， 这是我们要刷的这个地址填进来，然后呢这里导入模板，我们把模板导入进去这里唯一要改的地方呢就是那个就是这里就是 IP， 然后 IP 呢你把照着它的格式复制下去就可以了。这是 IP 端口，我们一开始这个地方是随便填不重要，如果我们选择 API 的情况下呢这里不重要，然后我们直接导入进来就可以了。然后这是浏览器版本，你可以随便改。好，导入进来因为我这里已经用了50个窗口嘛导入进来之后呢，我们选择更多操作，选择批量修改窗口批量修改选中窗口的代理，然后这里我们把自己买的这个 API 呢 HTTP， 把这个 API 把我们提取的 API 输入到这里。好，就是我们后台产生的这个 API 这里会有个网址然后我们把这个 API 呢放在这里就 OK 了，就可以了然后这样群控软件就使用完成了那么操作起来呢还是蛮丝滑的，然后一个员工呢他一天大概能刷30到50个，就是任何一个项目他能够刷30到50个，我这规定的量就是一天就给我刷这么多就行了。然后呢10天
它能够把一个项目刷300个到500个啊。然后我们像每个项目对吧？好，每天刷30至50，这是任务啊，每项目。然后呢，就是10天啊，10天刷300至500啊。然后我硬性要求呢，每个项目大概就刷个500个。然后如果优质的项目呢，优质项目啊，你觉得它未来能够发展起来的，你可以刷1000个啊，你可以刷个半个月，让它就踏踏实实的多杀一个项目啊，对吧？因为项目非常多啊，是不是啊？啊，那么如果我们刷中了一个项目啊，你刷了1000个，那最少对吧？空投个5、6万个代币，甚至10来万个代币。这10来万个代币呢，然后到下个牛市你才能发财。如果呢你不用这种群控软件，你是根本坚持不了的，对吧？你用本地 IP 去刷，你刷10个账户，那项目方立马就检测出来你同一个 IP 操作，他可能呢不给你代币，对不对？然后本地刷呢，你的浏览器啊，你的特征都是一致的。我就是说，项目方要想检测你是不是女巫，是不是刷子啊，是不是就是说故意来白嫖的空投的，它很简单，它通过 IP 地址还有浏览器特征啊，你每个浏览器的它都是都有相同特征的啊，但是你这个软件你就可以避免这一点啊，避免这一点，对吧？你可以批量修改窗口这下面所有的配置啊，我基本上呢就修改这些啊，浏览器版本，然后操作系统一般呢用这个苹果的或者说本地的 Windows 的就可以了，这里都很简单。好，那么今天呢我们就讲解这里啊，希望大家呢去买一个这个指纹浏览器，并且它非常的便宜啊，你可以看一下这里对吧？你去充值啊，你去开通，然后我这个套餐呢我测试了一下，就每个员工呢给他50块钱啊，50块钱就可以了。它这里变更套餐有50的、75的、125的。如果你自己刷的话，你可以用这个0元的，一天刷10个。如果你一天超过10个的话，你买一个50块钱1个月的，对吧？你少抽几包烟你就可以了。然后微信、支付宝都可以付 ，USDT 也可以付啊，你就可以开通了。然后如果你坚持去刷空投啊，嫖到一个就发财了呀，对不对？嫖到一个10万个代币，然后你不要卖，现在卖肯定划不来，对吧？或者你直接卖一半，如果价格合适的话，你卖一半留一半，对吧？反正我如果刷到空投呢，我全拿着。如果目前刷的这些空投，等到下个牛市嘛，你现在刷没必要，你现在卖没必要，对吧？价格又这么低，又是熊市，对吧？然后你如果到牛市拿住的话，它翻个10倍，甚至50倍，甚至上100倍都有可能，对不对？啊，好，那么就讲这么多。